情境动画听讲。情境动画听讲是以部编本教材的对话内容作为主题制作成的动画短片专区。国中课程由部编本一至五册、选修本一至三册以及情境式对话听力练习。国小课程则包含基础区、进阶区以及情境式对话听力练习。除了情境式对话听力练习之外，每一则影片都搭配完整的讲解版影片及测验题。以国中区为例，点选任意有兴趣的主题后，同学可以自行调整音量，选用全萤幕播放。观看完毕，可以直接点选下一个教材进入该影片的讲解版。在讲解影片中，会有老师为同学讲解画面中的单字或是句型。例如，这则影片为同学解说了单字、动词时态及缩写。看完后，只要再次点按下一个教材，即可跳转至测验题。测验题依据该则动画内容设计，让同学透过选择、重组等方式记住重要的单字、片语、文法及句型。至于国小及国中都有的情境式对话听力练习，则是基于现实生活各种对话而制作的生活情境影片。以国小初级为例，包含了健康、穿着、交通、天气等实用主题，让同学可以将所学运用于日常生活中。情境动画听讲不仅能加强同学的听力，还让同学能够从中学习道地的口语用法。希望同学借由活泼有趣的动画，持续精进英语能力。